大家好，小丽今天分享美国各州别称之密苏里州。在上次的美洲土著古城 Cahokia、ok、一集中提到了密苏里河，今天就来看一下密苏里州。该州也位于美国中西部，州旗上标有法国国旗特有的蓝白红三色，表示该地区受到的法属殖民影响。密苏里州也确实是和路易斯安那州一起被美国从法国手里买下的。密苏里州是个红色右派州，今年各项民调也显示。 特朗普的支持率均超过百分之五十，而拜登的支持率只有百分之四十多。一八二一年的八月十日，密苏里州成为了第二十四个加入美国联邦的州，其首府为 Jefferson City，名字来自于第三任美国总统托马斯·杰夫逊。最大城市是 City, Kansas City，Kansas City 不在 Kansas 州，这个和老婆并没有老婆，南京路不在南京有异曲同工之妙。密苏里州的名字也来自印第安语，意为独木舟。 当地的名人有第三十三届总统杜鲁门和上次在康州以及出现过的马克吐温。密苏里州并没有官方别称，但最著名的别称莫非是“所镇之州”了。有一种说法是，该州众议员 Van Diver 曾经在一次费城的演讲时指出上一位发言人的不确切之处，因而他说：“我的故乡盛产棉花、玉米、苍耳、杂草和民主党人，光靠华丽的辞藻是不能说服我的，必须证明给我看。” 这大概是最早的“无图无真相”了。不过也有记载，在其演讲之前就已经存在 “Show Me State” 的说法，只是作者无从考证。另外两个可能会看到的别称，一个是“山洞之舟，因为密苏里州光一注册在案的山洞就多达五千六百个，年年还能发现新山洞，可以参观哦。另一个是“西部之母 ”（Mother of the West） 或者 “The Gate to the West”，是因为其地理位置决定了是美国开垦西部的起点。 该地还专门设立了个大门的形状纪念碑，来象征美国西扩。谢谢观看，下期再见。